福德必士大教养院，我爱花莲，花莲加油爱心圆游会，21号是在教养院的广场前举行。那么有70多个爱心摊位来热情参与。那么花莲必士大教养院董事长顾美玲教士，下个月就即将退休返回德国故乡。那么这一次的参与也是最后一场的教养院院庆活动。那么随后也是和县长许正伟一同敲响了爱心锣，期盼有更多的乡亲持续的来温暖乡亭，来送爱必士大。用爱心、热心与用心堆砌一年一度的必士大教养院“我爱花莲，花莲加油”爱心圆游会，21日在教养院前广场举办。70多个爱心摊位热情参与，设摊内容有吃有喝有玩，相当丰富。就连表演活动也热闹，并邀请人气哥哥姐姐为现场大小朋友带动唱跳。顾董事长，35年了，从德国到花莲，民国77年就到花莲了。然后呢？然后把这栋楼盖好了。我们是不是谢谢顾院长一下，我们顾董事长好不好？真的是奉献，终身奉献在台湾，在花莲，看到孩子都成长，都长大了，就是所有的孩子都是我们顾董事长的心肝宝贝，而顾董事长也是我们花莲的宝贝，对不对？所以有多少？每一年有这么多，几乎200摊都在这里支持必士大，我想这就是必士大的力量，而且这是用一个善的力量集合大家众人的力量，让我们照顾我们所有的天使，所有的孩子。71岁的花莲必士大教养院董事长顾美玲教士，36岁到台湾，如今已过了35个年头，11月即将退休返回德国故乡，未来将由董事长吴敏文宣教士接任。顾美玲深爱院内每位身心障碍院生，并表示有生之年还会回来看一看孩子们。随后与县长徐正伟共同敲下最后一次参与的爱心锣，期盼有更多乡亲持续温暖乡亭，送爱必士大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